青少年班的演默剧哦，嘿嘿嘿。节目结束了，再做一下。对，就这样。你就在看电视吗？你没有一边看电视一边，不是很多人都很习惯一边看电视一边吃东西吗？哦，对嘛？你们俩这个已经是融入到生活了。你已经忽略了这样，按钮没有这样。随时随地。随时。哈哈，不要随地，好，等一下这个很重要。不要边走边吃。